和一遍酱，先调个面啊。这个酱不错啊，好吃，味道纯正。你们吃不辣可以少放点。活豆家里面这2瓶一般都是14.9，小农家2个券后15块9。活豆，看看香吗？加点料啊。来了。好，姐妹们，今天给大家详细介绍一下酱啊。这款酱我一直在卖，然后之前一直在试了一款酱。我这边拿的是0.8%克的，口味是偏甜一点；这边是250克的，口味是偏咸一点。怎么说呢？这两款酱说实话都很好吃，但是我个人来说啊，就是这个咸口我能吃的更多一些啊。所以你们按个人口味派，这款也很不错，这个也很不错。至于吃咱家金针菇，香孜然咱家金针菇啊，19块9开186包，每包都是200克，大颗数的，香辣口味，香猪带点大，每个全部都是用金针菇的嫩苗制作而成的，所以你吃起来特别的嫩，特别的嫩。看这个是一包的量，特别的多啊，平时当个小凉菜来吃，泡个面呀，对不对？煮个面条呀，或者是弄个那个啥，夹个馒头吃呀，空口吃当零食吃都是可以一个不错的选择哦。老少皆宜啊，你都可以放家里面去吃，而且热量特别的低，减脂期间也可以放家里面去吃。我吃一口，姑姑，我要加个馒头吃。好，我这里边搭配了有小黄瓜，特别好吃。可以搭配馒头来吃，给我小橘子夹一个。你们也可以拌面条吃，当个小凉菜，就个粥喝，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对，不客气。姑姑家馒头太好吃了。对，不管是你怎么吃都可以吃，都好吃。哇，特别嫩。拉丝儿。